等着呢，要梳毛啊，妈妈。啊？啊，梳啊。舒服了。给豆豆梳两下啊，来。哎呀，豆豆不让梳啊，谁不梳？哇，哎呀，舒服吗？真舒服。哎呀。 毛毛梳的舒不舒服啊？你俩这梳完了呗？这地毯也不整，整的埋了吧摊的。整。那你快点。